孩子发烧咳嗽期间该怎么吃饭，一个视频说清楚。首先不要吃的油腻的肉、肉汤、海鲜，各种零食甜食，比如说糖葫芦，吃了就可能咳嗽加重。还有寒凉的水果，比如说火龙果、西瓜。梨其实也是寒性的水果，有人说梨不是止咳化痰吗？是，但不是所有孩子都适合吃，有的孩子咳嗽吃了会适得其反。还有橘子，有人认为吃橘子化痰，错，橘子皮有一定的止咳化痰作用，但橘子肉会生痰，孩子最好少吃点。最后呢是冰激凌、雪糕等冷饮，又甜又凉，不建议吃。可以适量吃的牛奶、鸡蛋可以吃，但别吃太多，尤其是过敏体质的孩子。生病期间，孩子吃饭要新鲜、软烂、好消化，以流食、半流食为主，粥为主，蔬菜多吃，适量的吃点肉，以猪肉为主。同时呢，搭配奶制品和鸡蛋和少量的水果。